息，113一通，关怀马上通。大声发出做伙反暴力口号，台南市国际男性交流协会总动员来到安南区果菜市场，向社会大众宣导以及关注各种形式的暴力、性侵害防治、儿少保护等相关议题。这天刚好也是国际停止妇女受暴日，有足大意义。今年的话，为什么改在11月25号呢？因为就是要跟世界同步，全世界同步，11月25号同步国际终止妇女受暴日，携手反暴力，你我不缺席。113反家暴为什么会这么重要呢？因为现在我们的妇女，还有我们的儿童，还有不管是女生或男生，男生也会受暴哦。所以我们现在113反家暴，今天本来是每年的11月13号，但是我们是响应全世界。我们很感谢我们台南市还有经验会，我们联合来办一个就是113反暴日的宣导活动希望大家能重视这个妇女的权利。那这个活动我们历经我们会理创会我们台湾创会已经30年的历史了所以我们每年都持续这么的推广反家暴，你我一份心，共同守护大家。那我们希望我们的社会更加的和谐。国际男性交流协会强调，在台南市3个协会联合参与之下，希望透过宣导，让更较侪人关注家庭暴力当中的受害者，为因提供支持和帮助，同时推广性别平权的思维，为社会带来改变。台南新闻出版采访报道。